纽约州数百对的同性恋者在星期日登记结婚。纽约州是美国第六个，亦都是到而家为止人口最多的一个批准同性恋结婚的州。从西部城镇尼亚加拉大瀑布开始，男同性恋同女同性恋的夫妇在当地的时间午夜交换了结婚的誓言。纽约市的同性恋婚姻数量最多，有800多对的夫妇提前登记以获得结婚的证书。纽约立法机关在6月24号宣布同性恋婚姻合法化，但这个法律在这个星期日才生效。